大家好，我是农村日记。今天呢，就刮起了大风。根据预报天气上说，今天呢大概是最高的风力达到7级。其实上午的时候我已经上来，我这个鸽棚嘛，就看了一下，那个上面那个塑料布呀，刮起来了。我给它盖了一下。昨天晚上就是上面这一块刮起来了，然后那边红色的也是刮起来了。因为那边是西北方嘛，你看这个树枝，还有这个地下，看刮得多干净啊！我家的狗原来在那里，正因为刮大风，昨天呢，我就把它挪了一下，挪到这边了。这边稍微背一点风，然后我把轮胎放在那里，这样可以挡挡风。那只狗呢，在那边，就没关系，因为那边是背风的。现在我进来了，你可以看一下这个鸽子，因为它们都太饿了。可以看一下我身后这些鸽子，都在那里张望。你看上面那个塑料布，风非常大啊。这鸽子呢，上午我上来的时候也没有喂，所以说它们都太饿了。我现在给它喂一下吧。那边我上午给它弄了一下，但是还又推开了，这个风太大了。鸽子都在这里面，你看。刚才呢，我已经加了点粮食，你看我身后这些鸽子。吃的多起劲啊，是吧？都在这里争东西吃。关键那个风啊，那个还不行，我等一下还要给它再修一下。这样晚上这样太通风了，这个通风也太好了。关键是温度如果冷的话，这个很麻烦。今天由于这个天气的原因啊。也太冷了。刚才呢，那个鸽子呢喂了一半，粮食没有了。倒不是说家里没有粮食了，而是拌好的鸽粮没有了。等一下我还要去拌一下，因为那鸽棚那边的塑料布呀，到处也是刮得乱七八糟的，通风，我要给它弄一下。经过这个冬天这个大风啊，看起来，今年我一定要把这个鸽棚给改造一下，再好好的改造一下。因为这个大风啊，实在没法就是控制。好在现在这个气温啊，并不是特别冷，要不然的话，这个鸽棚的鸽子呀，都很遭罪的。我现在就是要去先把这个塑料布给它弄一下，然后要拌鸽粮，然后再把它鸽子喂一下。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咱们明天再见。